天空乌云密布，靠近岸边的海面上波涛汹涌，宜兰南风澳海浪迅速翻腾，一层比一层还要高。海巡人员到场巡视，就怕有民众在岸边观浪。镜头一转，基隆八斗子海浪迅速拍打上岸，溅起高高水花。轩岚诺台风持续逼近，9月2号上午发海警，9月3号凌晨2点半也发布陆上警报，是今年首次发陆警，也是史上最晚的台风陆警。气象局公布陆警区域，包含新北市、基隆市、宜兰县等3个县市，预估暴风范围最快9月3号傍晚就会出陆，有机会碰触到宜兰县、基隆市、新北东侧，要特别注意。到明天的上半天，降雨还会持续。北部地区容易有豪大雨，而中部的地方，尤其是在山区，可能也有一些大雨出现的状况，可能会有一些坍方或落石的现象。气象局长郑明典 po 文表示，目前台风还在增强，直呼巅峰时强度为今年全球之最，强度数次大幅度变化，同时又有很特殊的急转弯路径，引发全球气象迷关注。气象局预估9月3号入夜到9月4号上半天，将是台风中心暴风范围离台湾最近的时候。9月4号清晨恐变回强台，最快9月4号中午才有机会解除路警。明天的下半天之后，整个降雨才有机会慢慢趋缓下来。在今天，东南部地区可能出现焚风的现象。轩岚诺台风夹带风雨，累积雨量第一名在台北大屯山安部观测站306.5毫米，新北火烧寮300毫米，新北坪林也逼近300毫米。总雨量预测，山区包含新北市、桃园市、新竹县、苗栗县，最高恐达700毫米；平地新竹以北最高恐达500毫米。风力预测，北部、南部、东部最大阵风9级，而兰屿绿岛最大阵风恐达12级。提醒民众周末假日尽量别前往海边，以免发生危险。记者台北宜兰基隆综合报道。我们来帮大家来科普一下喽。好，水神跟病毒细菌作用之后会还原变成了水哦。这个换句话说是完全不残留，也没有任何的污染。一天你就算使用上千次，也完全都不会刺激皮肤。小朋友、baby、儿童、孕妇完全都可以用。欢迎大家上快点购